有什么话，说吧。我们已经很久没见面了，你最近都好吗？我挺好的。我这次找你来，其实是想缓和一下我们的关系。我知道，我们之间相互不来往很多年了。 我想说的是，我们终究是母子，而不是敌人。我马上就要在片场见面了，我怕你尴尬。以前的事情是我不对。二十多年前，我也是第一次做母亲，那时候太年轻。 不知道什么叫做责任，我对你也是迫不得已。我明白，所以呢？以前的事情已经过去了，成为了秘密。既然是秘密，我希望。 能把这个秘密继续守下去。原来你找我，就是要跟我说这个呀。对不起。我等你回来，你要快一点哦，你马上再快一点。好的，知道了，你乖乖的在家等我啊。 你怎么在这儿？你在哪儿我就在哪儿，就要黏着你。说正经的。明明告诉我的。还抱着啊？你就不怕一会儿被别人拍到啊？不要紧的，就这么一小会儿。 我都知道了。 但只剩我，没有让我。我上一次跟他见面已经是五年前了。以前的事情，我一直没有机会跟你解释。 我也没想到你会来找我。既然你来了，我就为过去的事情跟你说句对不起。以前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不好。但是你也看到了，我现在过得很好。 他们对我的过去一无所知，包括你，所以，我希望以后不要再来找。 他都对你做了什么？他在怀我的时候，我爸出轨了。生完我之后，他就跟我爸离了婚，重新组建了家庭，又有了一个儿子，家庭美满。所以，他不希望我再打扰他的生活了。 你这么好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对你？啊？别用这种眼神来看我。这样呢，够明白了吗？谢谢。啊。 反正二十多年都这么过来了，我早就习惯了，没什么接受不了的。这就对了嘛！再说了，还遇到了我呢，陆完婉给你完美的人生哦。不是完蛋的完呀。当然不是啦，完美的完。走了。等等我、啊。 菲姐，可以给我一个江明书的联系方式吗？你，找他？对啊，人家影后嘛，我想探讨探讨表演，顺便要个签名啥的。我们家老陆也是他的粉丝，过几天就去你们剧组了，到时候你直接就能见到了。哎呀，过几天就来不及了，我现在就想要，可以吗？快给我不行吗？陆文文，你胆子肥了是吧？你怎么突然冒出来的？你先给我出来。哎 我是想找江明书看看能不能缓和一下你们的关系、啊。管东管西的，自己的剧本备好了吗？这不是不想看你不开心吗？让我开心，其实还有一个办法。什么？跟我结婚。事业尚未成功，怎么能拘泥于儿女私情呢、啊？真的不想啊？ 怎么突然问这个呀、啊？给我个名分啊？呃，给你一个名分。所以呢？嗯，容我再想想。只是暂时的，因为我觉得我还不够努力呢。我要够努力，才可以配得上你。你放心啊。 我绝对不是对人三心二意的，我我发誓，我绝对不对你始乱终弃。嗯嗯，是在逗我呢？你跟谁俩呢？你有本事你再喷一个呀！你喷啊！不敢喷了吧？切！哼！我这这，我刚才说的不作数。 这个纯属人为因素。我再发一次誓，我这次我对天发誓，我绝对不会对你使乱中弃的，不然的话，天拿我来轰。 洗完了，我给你擦头发吧。头发都吹完了。别呀，你有点潮，会着凉的。我再给你吹吹。哎，还生气呢？那天要打雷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我不能控制啊！我能控制天吗？啊，我也很绝望啊。 封建迷信是不能信的，发誓呢也不能当真，知道吧？哼。干什么？看看恐怖片吧。嗯，你放啊，我才不怕呢！这大白天的有什么可怕？ 我跟你说，我上大学的时候，那不过凌晨都不看恐怖片有什么的呢？那不就是下饭才看的电影吗？你放放，谁怕谁？我已经在放了。什么？什么？开始了。啊！有鬼，我害怕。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敲门，怕什么？我真的怕了，你快关了吧，老婆大人。我求你了，你快关了。 老婆大人，我真的错了，快关了吧，快点。我再一次郑重的对天发誓，我以后呢一定认认真真发誓，老老实实做人，绝对不对你始终乱起，始乱终弃。 你看，你都笑了，别生气了，你们别生气了嘛。这么好的天儿，不如我们打游戏吧，刚好快比赛练练手感。手感这个东西还需要练吗？那你可以不练，那我不行啊，我这水平忽高忽低的。有道理。嗯。啊，准备不用看了。 那你以前就这么忽悠我。嗯。你干什么？还生气呢？啊，只允许你生气，不允许我生气啦？那我这个还是。 家宁，你干什么呀？专心点，不碍事。嗯，我不生气了，我不生气了。你赶紧打吧，你要是被他们手指打死，多没面子啊、嗯嗯嗯嗯嗯嗯！这个楚贤兰的操作，确实是进步了一大截。是吗？你也这么觉得、啊？我记得他刚进帮派的时候什么都不会，天天就缠着你。 怎么样，是不是厉害很多？他还是输了，跟楚河姐姐比还是不行。楚河兄以前为了和流年花开 PK，辛苦练了好久呢。楚楚，你多练练也会更厉害的。嗯，好的。哎，对了，楚楚，你认识流年花开吗？我我不太清楚。啊，也对，楚楚玩游戏的时候，流年花开已经退服了。 好像就是流年花开退服不久，你认识的楚楚吧？嗯，对。流年花开是谁呀、啊？呃，就是 A B C C 帮派的会长，说要跟楚河打 P K，结果打的巨精彩，当时老多人围观了，最后他输的时候可丢脸了。你也看出来了，这个楚千兰的操作跟流年花开很像。 虽然他故意规避了一些经典的套路，但一个人的习惯是没法改变的。嗯，我怀疑，楚千兰就是流年花开的小号。以流年花开的性格，他不会这么轻易放弃的，很有可能。他真的是细思极恐啊！他还利用了少主的感情，不行，得告诉唐叔。哎，你冷静。 你现在找到确凿的证据啊？有道理，我有办法。你可以把你的号借我用用吗？好啊，给。还有，我们呢要假装分手几天。假装，假装。我要找到证据，证据就是楚千兰和刘年花开是一个人，就像你刚才说的。 如果贸然揭穿的话，那他不一定会承认，还有可能咬死就说不是他。所以，我得让他主动承认楚千兰和流年花开就是一个人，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，也不会对楚千兰造成什么伤害。所以你想到的办法，就是让我们两个假分手。嗯。这什么表情啊？没有，就觉得。 你最近变聪明了。那是，我还是个孩子呢。我现在成长了呀，长大了。嗯，在我这儿啊，你永远是长不大的孩子。是吧？瞅一下你的眼睛，信不信？哎，我不知足，错了，错了不知足，给你脸了。你这几天收工待着没事儿，就都研究这个了。对啊。 这东西能管用管不管用你也别管了，你吃你的，我不举。我真的错了，以后再也不这样。我心里就算有两个人。 是你，第一个，也是你，只爱你。怎么啦？难道不是吗？ 都别拦我，我要自戳双目。呃，不至于，不至于。楚、嗯、儿、啊，我觉得莫白是不是被盗号了？还八成是被盗号了。我认他这么多年，啊、真没听过他说这种的话。不敢想象，什么时候这种项目也能不付费观看了、嗯？为了夫人，我愿意被改变。嗯，大神和锄禾姐姐为什么闹矛盾？心里有两个人。 什么都别说了，离婚吧！啊，哎，相信我，效果显著。你不觉得你应该给我些报酬吗？什么报酬啊？报离婚之仇。 铺垫好呢，我得让楚青兰确信我们离婚了。房间已经铺垫好了。韩金墨，你变了，你变得不是个人了。夫人，我可以改变。你怎么这样？你放开我！